不送不送，我们家在办喜事。不是啦，哎，好了，马哥带礼物，大吉大利啊！帮你送上热茶来，热茶。那来，我是来找客人来带茶。哎呦，这是，哎呦，我的妈，是盐茶，这是茶了，这是茶巾啊！我不，这个训掉了，我把它偷掉。这样这么不礼貌，这叫家里礼貌。要训，这茶巾是普洱，就这样倒掉了。哎，我告诉你，这个很厉害，真的吗？哎，自己的自己的，你闻闻看。行家一闻就知道。哎呦，哎呦，这等级应该是这个是乱吹牛的，劳斯莱斯等级的茶味，是好茶，真的好香。你是没有资格闻的，超香，他分不出来啦，他分不出来。没啊，你那隔着那塑胶皮怎么闻呢？真的好，真的好，都可以喝喝看那懂了啊！你没拜年，祝这个大家也祝宪哥啊，这个虎年虎虎生风。虎的台语就是后，后后来居上。我这一生每天都早上八点钟以前起床，我还要后来啊？不是，我都是先来，后后后来来了就居上了，居上位，居上位，居上位。他本来就是在上位了。对，然后今天是这个初二回娘家啊，是是。在这边有简单的小话语要献给大家。能不能我们心里面有一些话还是讲出来？对，能不能把你面罩上面的口水先弄掉？对对对对，卫生纸，卫生纸，太多了，姐姐还有。口水多，你看看，口水多过茶，真的。显露勿近，回头是岸。哦，岸岸。哦，回头回头显露了。说回娘家是显露啊，显露，哎呀，这么可怕。状况一，来回家必备交战守则来喽。岳父岳母保证服服帖帖。来，什么方法？你回娘家，我跟你讲，我跟小梁一样。跟父母亲只吃一次饭就决定要结婚，因为我们已经先决定要结婚了。OK， 而且我跟你讲，其实赞美哈，我是觉得啦，内敛的赞美更胜于外在的狂放。是是是，不要当面说啊，你穿得好漂亮，我觉得太假了。你反而可以借由别人啊，就是他那个衣服还真是蛮好看。哦哟，由他来去求。好漂亮，这恶心了。因为有些东西啊，你直接讲那个太做作，太矫情，太矫情。然后我爸爸妈妈也是只跟亲家只吃一次饭，那一天吃饭就是说，那他们这个婚事哈，那你觉得怎么办？我好硬哦，所以可是那好硬。那可是那个时候我们差十一岁，所以我的岳父岳母他们那时候觉得说啊，演艺圈的，他就跟我老婆讲说，演艺圈的会不会不好啊？就是演艺圈比较乱。但是我表达了我的诚意，我第一次跟他们吃饭，我就叫爸爸妈妈了。那你等在强奸人家的爸爸妈妈？对啊，他有同意吗？没有，他们就回答你吗？就顺着，就是我说，因为我先到，我爸跟我讲说，你今天跟他们家人第一次吃饭，你钱一定要先付，所以他们还没来，我就先把钱全部付好了，因为你怕他们续点。反正就是，然后我就是说，爸，来，阿丽丽姐家，妈妈丽姐家，我就是很大方了，我还帮他爸爸妈妈剥虾，哦，反正就是把他按耐得很好。那后来我们今年过年是第五次要回娘家，我们家又住得近，所以吃完年夜饭，你可以回你家睡，我在我自己家里睡。那反正每次只要回他们家，我一定是讲好话，就是啊，我不会说什么丈母娘，你头发好漂亮，好多，不会。啊，就是，反正就是，会讲自己的就好，一直在攻击别人。没有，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有的时候睁眼说瞎话是没有错，可是因为人还在现场，我承认我的手艺比丈母娘好。他乌鱼子已经煎到粉了，哎呦，已经变成粉了，一搓就跟砂糖一样，啪！我还是会说好吃，太干。我说哎，酱煎才是对的。内行人是吃这样，因为待会吃不完直接做炒饭也方便。你整块黏黏带油脂哦，阿布拉太多不好炒，你还要切，这个你用手这样一捏，哎呦，哎呦，非常多。所以我去他们家，基本上他爸爸也是会问他说幸不幸福，快不快乐。我老婆总是会说，爸你放心啊，你看我们这么好都没有问题，而且红包以前我都在想说啊，一次先见面就先给红包，后来我就觉得有的时候换另外一种角度，你就另外包那种200-200的很多，你就动不动就是好像岳母这个菜怎么那么好吃，来
红包，就是好玩的，他们会觉得很新鲜。我懂，就是很新鲜，一个菜吃完可能拿七八个，哎，就是好玩的，就是这样。岳母，这套衣服好看哦，来红包，红包，红包，哇，这茶，岳父这茶这么棒，来红包。他这种这个差不多江山楼也是茶。他每一年放矿二，来，大舅子给我看过来，踏进娘家最不想看到的就是你。我的问题，我的问题跟洪哥还有贺群是一样的。我们是在南部嘛，高雄卡真卡就是比较不像我们台北常常碰到艺人朋友，他们会对艺人朋友比较新鲜呐。那因为我的老婆，她的姐姐是嫁给是里长。啊，里长他的哥哥又是议员，高雄市议员，那他一定在他的服务处旁边啊，来办一桌来吃饭，那他就会，不是，当然不是他的议员，就是他会介绍说啊，这个是马里奥，啊你干嘛？接了一干板，对，都会这样问，你干板尴尬，对，那有的人家说，哎，这干，哎，我没洗塞，就很干，对，干杯，翕相，翕相来了，来，啊，人家就不要照，然后硬要拖着孩子说，来啦，你去跟他照，孩子还哭，对，然后我就觉得，不要定，我说，啊，你是演完了，啊，你都演啥？哎，对，我讲拢有啦，我说都有啊，电影啊，电视，啊，都几台，都几台，我说，哎，卫视中文台啦，或者东森，哦。黑的我拢无看，我拢看明星的。你就跟我讲这些，对，还要这样子，这个就尴尬。啊，另外一个吃饭的也是一样。我们家族全部凑一凑是14个人。啊，14个人，你说坐一桌太挤，刚好就太挤。两桌太浪费。对啊。所以我们每次吃饭就是，你看这种经验就是要问我怎么弄，就是要问我，你就可以坐12人，哎，刚刚很松嘛。两个长辈他坐中间那个转盘。还可以转，对不对？天窗舞台，哎，你吃这个，哎，你吃这个，哎，对哦，你也来夹一点，哎，小心不要太快，哎，当晚被夹菜，对不对？啊，喝汤了，来喝汤，哎，旋转，太火锅了，刚好不多不少嘛，是啊，这个就很麻烦。那其实我最怕的，其实也不是尴尬，亲戚朋友他难免会问一些，比如说。啊，你们演艺圈什么什么事情？对啦，我们这个不好打听，哎，就说啊，你们谁啊啊，那个谁真的是怎样哦？对对，他们离婚了啊？你怎么问邱泽跟徐伟宁的事啊？你又跟他们不认识，我就不熟。我说我真的硬掰了，我不会硬掰了，你不会。其实我最担心的是恩熙，我老婆她会想要找，她会她的朋友哦，很想要跟我一块喝个酒吃个饭聊聊天。可是我过年回去难得就7天，哦，7、8天。然后我就是想要待在家里陪爸爸吃个东西，喝一点小酒，我不会想要往外跑，所以我变成我就必须要被他推着去应酬。我并不是讨厌他的朋友，只是我难得回高雄过年，我想好好的休息一下。没啦，一出去又是这样弄一个晚上，你这一杯下去，后面就是都一起就来了，一起来，一起来，所以反而去一趟出来回到家会很比较累，反而是他的家人好处，而且内心空虚。就是没有，就是我觉得我回来高雄，我是来放松的，我是来放假的，我不是要来应酬这些，我不是看不起任何人，只是说，哎呀，难得休假，那你要把我拖出去，那可是我如果不去，这也老婆就会不高兴。来，状况餐，来，还有状况餐，来，打牌喝酒少不了哦，所以这个时候会发生什么状况呢？我们来看看。好，马里奥家里赌吗？但是我不会打麻将啊啊，那糟糕！我不会打麻将，我除了不会开车，我也不会打麻将。可是我会玩大老二，哦，可是我的岳父岳母他们又不会打大老二，那就摆七接龙，排七10点半可以啦，真无聊的年。也对也对，然后也对。可是我这个人，宪哥应该算很了解我，因为我玩游戏我就是很认真，哎，对，哎，我可以很大方给你，比如说给老婆零用钱，这个干嘛都没有问题。我一玩说，那我们来玩排七啦。啊，排七，那我就会先把游戏规则先讲清楚啊，那个尾之七加倍啊，破50点加倍，破70点再 double， 要玩那这样才刺激啊！啊，结果我大概太认真，丈母娘就输的有点多了，那他就有点。可是我是不知道他，因为我在赢的时候很嗨啊，因为他一直扣，往死里打，而且还很大声，我不会说什么，来了七来接。我不会，我就是扣住，扣了都没有了啦。我那个嘴脸，对，我就在那边得意，我是梁王，玩牌就是那种。你该不会扣在我这了？酒也在我这，然后这个10我就是不出，
我想是排期晚晚就离婚了，太讨厌了。他说我妈好像有点不高兴。我说是吗？你不能凶我。也输赢也没多少，也没有就是两三天。但是就提莫吉嘛。第二天我说我想要回。我就想要回，然后他妈妈就说：“我不爱，不爱剩了，老婆。”不玩了，我就这样。我说：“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那你们玩，我在旁边看，我不玩，因为他不想跟我玩。他可能看到我的嘴脸很讨厌。后来我就跟我丈母娘讲，就拉到后面，我说：‘你爱出鸡鸡啊？买了，买了。’我就说：‘别惊了，你惊你输的都是我的啦。’这句话就可以了。好，他就。别讲好了，因为我有时候太认真，太过于认真，对呀，就伤了和气，所以这样不好。